前七名。那前七名实际上哦，我是希望可以把，哎，什么呢？把这个按下这个按钮之后的话哈，一样嘛，哎，所以逻辑怎么样？可以帮我把这个依栏里面的排名找找看，找到如果小于等于七的发生之后，刚刚哎，其实跟格式化有点类似哎，差别是说呢，刚刚是把找到的这个什么储存格哦的底色变成黄色，改成，所以哦只有一个地方改，哪个地方？就是呢把找到的号码复制到F 栏的什么呢？第二列这件事情，哎，那所以呢，我要怎么样可以把那个、哦、找到资料复制过去？啊，其实很简单啊，就是中间加个等号就可以了。那等号后面，其实还记得吧？如果你要把某个储存格复制到另外一个储存格的话，那你只要把你要复制的来源写在后面，就是这个。然后你要把目标这个写在前面就可以，这样它就会帮你把资料复制过来了，中间加个等号就 OK 了。好 ，OK， 大概叙述是这样的哈，应该可以了解我的意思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要写前七名这个 sub 的话，一样嘛，第一个，请你在这边打一个 sub， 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呢，就是给它一个 sub 名称，叫做前七名好了。哦，这边。我 enter 一下，再来的话呢，如果你懒得再打刚刚的程式的话，你可以把格式化里面的程式复制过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它的范围一不一样，一样，它的逻辑一不一样，一样，不一样的地方在这里。这个的找到资料就是这个里面应该是放12了哈，第一个是12，这个是底色变成黄色，那我可以把后面底色变黄色删掉。那这个的话就是我放资料的地方，那我要放哪里呢？我要放到这里，所以啊、哦，记得你中间加个等号，意思就是把这个的资料复制到这边啊。这边的话要放前面，所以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 sales， 这个储存格叫第几列呢？哦，第二列，第几栏呢？哦，第 F 栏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基本上哈、哦、就可以把什么？把这个资料复制到这边来 ，OK。但是如果你这样写哦，会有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就是你复制过来的资料哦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就是哈、哦，可以把什么？哎，可是如果你执行呢，它第一次12会放进来这个，可是再下一个是小于等于 m 21，哎，一样放这里，那会怎么样？盖掉嘛，所以12就不见了，变成21。那如果在底下，哎，又把前面盖掉。所以哦，显然这边哈、哦，如果把它执行的话，应该会只留下42，我看42是哪一个？哎，怎么是42？ 39？ 哎，啊、哦、啊、哦，我写错，这个是方向错了，改一下。OK， 应该是小于，就改成大于。好，那执行的话啊、哦，你会发现应该会得到哪一个？这个结果会是怎么样呢？执行的话哦，39，为什么39？因为它往下走，哎，走到这个。应该是小于等于七的最后一个，就是第四名。所以呢，最后一个放过去，那通啊，那前面的呢？哦，很抱歉，被盖掉了。就跟你那个剪贴簿一样 ，Ctrl+C， 你再下一个 Ctrl+C， 它前面的那个就不见了，对不对哈？哎，那怎么办？所以你要想个办法，什么办法？就是这个二的话哈，应该就不能固定，你不能说永远都二。所以我们的需求是，当你第一次放进去的时候，是放第二列。可是呢，当你如果放一个资料进去之后呢，你要再往下面一个，所以2要变成3。所以为了要满足这件事情的话，哈，你可能要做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数字啊，就是需要变动，所以为什么需要有变数了哈，就是在这里。所以我们有个简单的方法，我想到的，我建一个 k 这个变数。这个 k 的变数呢，预设值等于2 ，OK， 那我先把2放到 k 里面，所以 k 呢，它初始值预设值就是2，好，里面就放2，那我把它放到这边来，所以哦，它第一次会是放在 k， 就是第2嘛，哈 ，F2， 好，没错，
可是当我复制一个之后呢，我可以在底下多做一件事情，去变更这个变数。那怎么变更呢？我就把这个 k 里面的值哦，把它改成 k 加一，什么意思呢？我就把原来的2加了一之后存到前面去，那这个 k 就变3了。OK， 应该可以懂这个逻辑吧？哦，所以这个叙述的话是说，把这个计算完的结果复制到前面去存起来的意思。所以它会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在那个程式里面的计算方式这个顺序哦，跟以前数学不同哦。哦，不要混为一谈哦。那个常常看到等号，很多同学就以为是数学的等号，没有，完全不同的概念。这个等号意思是说，把后面计算完的结果放到前面里面来。所以哦 ，k 本来是2嘛， 2加了一之后存到就啊 ，k 就变3了。所以 k 等于3的话，那就变成下一个这边 f3， 那再加一变 f4， 以此类推，程式写完了，应该可以懂那逻辑吧？哈，这个很重要哦。如果你有这个概念的话，以后不管是写任何程式都一样，就是这样的意思。而且我发现哈，当然我们会写程式会觉得理所当然，可是后来我发现很多同学搞不清楚哎，所以为什么要特别提出来讲哦？就是因为太多同学问我了。另外还有呢，这个等号什么意思？是把后面的资料哈放进来的意思。OK 哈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两个概念，两个等号虽然长得一样，但是在这边的运行的方式其实还是有点，后面是直接放资料过来，所以这个等号有点像复制。那这个等号的话，就是把计算结果放到前面，好，应该可以懂这个逻辑吧？好 ，OK， 好，那最后的话，我们把它 run 一下，执行，哎，这样就出现了，有没有哈？然后再来的话，就前七名清除，所以一样在这边打一个前七名，然后清除的话就是把这我懒得再打的话，前七名清除，好。然后清除的话呢，当然最简单的方法一样给范围嘛 ，for i 等于，其实不用43了哈，好像只有到8嘛 ，OK， 所以我这边 for i 等于，2到8，然后 next， 然后我要清除的范围是 sales f 栏，所以拿这个来，这个把它改成 i 就可以了，哦，就是 sales i 列的 f 栏，那清除等于空的就可以了，这样就清除了，执行。有没有 ？OK， 好，前七名列出来，清除，这样就 OK。所以今天的基本上练习作业了哈，就是直接把这个6个按钮给做出来，就完成哈今天的部分了。OK， 就是这样哈。所以，总共6个嘛哈。OK， 应该可以理解这个意思哈。这个啊，那一样啊，就在 Module 1里面啊放这6个东西。哦，然后最后把它执行完毕就 OK 了哈，哦。那另外的话哈，其实你们也可以思考，因为最后其实是有同学又问了一个问题，我觉得还蛮好的，因为我们前七名执行之后哈，会有一个问题发生，什么问题呢？它这个顺序哈，其实是先抓到就放，而不是按照那个排名的顺序，所以就有同学说，哎，老师那可不可以改成哈，第一个放第一名。第二个放第二名，第三个放第三名，逐一放。所以如果你要放第一名的话，应该这个12呢，理论上应该要放哪一个？放1号，第一名啊，不，好，34号。所以理论上这边应该出现31，34。那第二名一样啊，好，有没有21？那第三名的话是28，但是现在不是照这个顺序，那该如何做修改？好，哎，想想看啦，反正这个都蛮好玩的。你如果想得出来，你会觉得，啊，好有趣，我想出来了，其实就蛮有，但想不出来没关系啦，我们后面也许再来看。好，来，画面切换给各位哈。那今天的那个作业基本上哦，就是把这6个按钮给完成，哦，然后存档就完成今天的部分哦。